晚安，大家好。很高兴今天能够代表我们中华民国驻洛杉矶基金文化办事处来参加华语舞蹈协会第31届的中华舞片。今天是一个民族舞蹈的这个大舞片。今年是我们第31届的中华舞片，一共有13个舞团，今天晚上在圣盖博剧院呢，做一个很盛大的中华民族舞蹈的公演。那么今天晚上的舞蹈也包括了民族舞、当代舞，而且还有我们很珍贵的有傣族的舞，还有客家的汤圆、搓汤圆的舞，所以多元化在今天晚上都一起呈现在这个舞台上。